我记得很清楚，那一晚，我偶然走到窗边，抬头看向星空，我忽然有一种奇妙的感觉，仿佛不是我在仰望星空，而是星空在俯视我。 尊主，尊主，我在听。胡狼让我向您报告，雨兔的项目已经通过了验证实验，请指示。孩子们安顿好了吗？ 我为他们安排了野营计划，大家都很期待那里的星空，的确值得他们期待。 杜鸦，在你看来，鸟为什么会飞？这，如果是问我个人的意见，我觉得鸟本来就会飞，并不存在为什么的问题。 你没有说错什么，但杜鸦，在孩子们面前，你也会像刚才那样回答吗？不会，这不是他们希望的答案。在他们面前，我想，我会告诉他们，鸟是因为自己想要飞，所以才会飞，这是他们为自身开创的命运。我也希望如此。 杜鸦，你是不是有什么话要对我说？谁知道呢？再往前走，可就是天命的地界了。我如果真想好了要说什么，应该一早就和你讲清楚了才对。小空他们还好吧？当然了，不如说，这段日子过下来。 他们一个个都有些精力过剩了，知道吗？我上次回去，眼见别墅的墙纸上被画满了各式各样的涂鸦，里面甚至有个躺在地上打滚的火柴人，他们都说那就是我。将 <laughs> 来有机会，记得再去看看他们，小空可喜欢你了。嗯，<laughs> 一言为定。话说回来，天命或者逆商那边。 你有主动联系过谁吗？还没有。如果不是面对面，我甚至不知道自己该说些什么。哎呀，唯独这种时候，你又变回了过去的牙医大小姐。<coughs> 好了好了，不开玩笑了。送君千里，终有一别。接下来的路，你得自己走了。先失陪了。 我还攒了一堆尊主亲自指派的任务没完成呢。等等，你说凯文亲自给你派任务？难以想象，对吧？我也是。但我不可能当着尊主的面妄自菲薄。总而言之，现在我手上堆满了脏活，还不能赖给灰蛇去做。脏活<火>？啊，不是你想的那种。怎么说呢？算是正儿八经的体力活吧。 这听上去更可疑了。怎么，即便已经不再是组织的一员，我们的牙医大小姐还是心系世界蛇的商业蓝图吗？我没有在开玩笑，杜牙。我原本就感觉凯文的行为有些仓促，奇怪。你知道，如果就这样不明不白的回去，那对我根本毫无帮助。哦、嗯，那你打算怎么做？ 我要跟踪你，毒牙，光明正大的跟踪你。好。Oh.